来，1·2色金豆子妹妹，纯1·2色，她属于那种鸡蛋。姐妹们，阳光明媚啊！我这什么明媚？这太晒了啊！老热了，35、6度。最近把节奏放慢一点，是吧？因为啥呢？直播被人停3天，被动。姐，刀还借我一下刀啊！你咋不挡脸了？啊？你咋不挡脸了？今天是2窝开箱是吧？嗯。远地方来的，一窝金豆豆，焦黄的，一窝什么？文文子。文文子。告诉大家个好消息，生意变好了，是吧？都被订走了，都被订走了。对。兄弟们，我跟你说，其实就近途的200-300公里的，这玩意儿最安全，对吧？对。又隔离又猫咪不应激的，当然得扎孔啊！看，一排排孔。好嘞，宝宝，来吧，背光吧，兄弟们，不背光来。1·2色金豆子妹妹，纯1·2色，它属于那种鸡蛋黄的，对吧？嗯。浅黄的鸡蛋黄，1·2色，白爪尖儿，主要你们看脸板啊，这耳朵小不小？我给你们普及一个常识啊，猫耳朵是最难繁育的，最难改变的，是不是？对。其次是性格。妹妹啊，1·2色金豆子妹妹，你公母看好。妹妹看好看好，来，这只好像更黄，是吧？我能拍出来不？能。鸡蛋黄、淡黄色都发白了，看上了吗？好看不？啊，2个1·2色金豆子妹妹，我太中意，主要什么？太干净是吧？太干净。来吧。你好，这不是阿比，德文。这样了。德文啊，来看一下。这只是性格最好的猫，这个叫什么？红虎斑德文。德文和阿比区别在哪儿呢？这德文不是卷的吗？卷毛毛吗？是吧？阿比没这颜色呀。对对。这属于红虎斑的，好看吧，兄弟们？德文的话就精灵耳是吧？2个精灵耳，小眼睛，这个鸭蛋嘴儿，浑身小卷毛，浓密，没秃毛的地方就是好的。你像这个好不好？好不好不知道，便宜反正。这是帮粉丝找的啊，粉丝想要妹妹，但没办法没有，那就弟弟他也干了，凑合吧，是吧？凑合。弟弟比妹妹性格好，是吧？我家养了个缅因，但是那个妹妹性格特别脸酸。哎呀妈！然后那弟弟吧，就是怎么样都好，都行。姐，我拍小猫视频你都入镜了。谢谢。来，好看吗？这是哪个城市我忘了，反正也外地的。这德文性格特别好，他不霍霍东西，也不干嘛，也不掉毛，主要是性格特别好。谢谢。来，好看吗？这个是。好吧，这也是被粉丝订走了。走吧，拜拜姐啊，拜拜。托儿到处都有托儿，没办法，行吗？那就这么地呗，行吗？阿平说猫，作为一个那个诚实的猫贩子，这2天应该去海边溜达溜达是吧？可以。